水梨啦，放在这了哦，好棒！整座岛开始有那个感觉了。欢迎光临，欢迎光临我们的岛——幽冥岛，有很多好吃的，像这个奶茶哦，好棒！水蜜桃只剩下一颗，只剩下三颗哦，要买要快啊！苹果店已经倒了，最近苹果店，嗯，我住在这里啊，幽冥岛啊，欢迎光临。快来买苹果，我们的苹果是最不新鲜的苹果，最近才刚刚下雨都掉到地上的苹果，又便宜又不新鲜的苹果，快来吃哦，吃到肚子里面咚咚咚咚的跳哦，非常的新鲜呢，里面还有小虫子，吃下去你会感受到虫子在你的肚子里面钻来钻去的感觉，很刺激哦，好吃的苹果快来买，最不新鲜的苹果，不良苹果店，来哦，多少钱哦？10块钱。老板，我要买，我想你们那个苹果吃起来好像很刺激，说那个吃到肚子里面会有虫子在里面跳舞，我也想要感受到跳舞魂的那种功力。什么？你难道知道我们这间苹果店的秘密吗？没错，我好像听说过，吃下会跳舞的虫子就会变成舞蹈师，很厉害的舞蹈师，我想要成为芭蕾舞师，所以千里迢迢来到你们的幽冥岛，想要买你们的虫子苹果。啊！你居然知道我们的神奇虫子苹果的秘招？好吧，那我就把神秘的苹果卖给你吧。虽然身上苹果现在已经没有货，但你要等我，到房子里面看有没有货。好，那我就在那边等，希望总有一天可以变成舞蹈家。好，等我一下，老板去拿了。苹果，我去拿苹果。稍等一下，老板要去拿那个苹果。哎，老板好久哦，我都在那里等了那么久。啊，我好像听到外面那个客人一直在讲老板好久好久。啊，稍等一下，老板快好了，正在准备中。啊。啊，老板来了没啊？虫子苹果什么时候才能吃到啊？哦，来了，老板来了，带着虫子苹果，这已经放了一个月的苹果，非常的不新鲜，里面有虫子，跳舞的虫子。啊，终于可以吃到苹果了，而且是里面有虫子的虫子苹果。啊啊！我的舌头上面有虫子在跳舞。感觉好棒哦，太棒的体验了，下次来再来跟你买虫子苹果啊，没问题，虫子苹果永远都有。